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有悬就有低，有顶就有下，有阿母就有阿爸，有头就有骹。国情啊，你咧讲斗具俗，毋是我今日要讲骹，讲什么骹？讲一群人咧做同款的工课，集合斗阵，咱台湾话讲做骹。国情啊，讲好明，讲国情啊，比一个来讲，我咧做唱片的中盘。我即马吴国情的新专辑出来，南部7县市，包含唱片行，包含夜市啊咧摆卖唱片的唱片档，我拢总放，因为遮6、700档拢我的番仔卡。国情啊，你讲这个下面，即马要去对找6、700档，全台湾轻的6、70档都无得较有。对啦，我是咧比例讲，人因拢咧卖唱片，同款工作的性质、职业的背景。我讲集合斗阵，台湾话就是讲做骹。啊，搁再既无共款的咧，咱莫讲卖唱片，咱讲伫戏台顶主水出来，传统的戏剧、歌戏，徛头前伫咧喊声，后壁面1、20个野旗军出来，迄旗军仔骹，人做戏艺人我哪来讲规定就是旗军仔骹，对，做共款的性质的工课，所以规定集合斗阵，好做骹。啊，搁来先讲一句现代应用，目前民主时代，万项都爱靠选举。选总统、选里长、选代表、选议员，选举若无这项行无路，或者啥做跳啊卡，共款啊，国情已经讲了啊，做共款性质的头路，这群人拢我的跳啊卡，我出去伫咧拜访，甲人握手，一个伫咧分米啦，一个伫咧分水，一个举麦克话把声讲，吴国情本人踮遮，甲大家拜托，都爱专门支持，唯一支持哦。这拢我的条啊卡，甚至个迄个你无看，专门伫街头巷尾咧讲我的好话，遮替我的叮当，拢我的条啊卡，拢做共款性质的工课就对啊。过来，咱莫讲规定，咱咧讲一个，啥做一个，或者师傅啊卡，这是江湖辈，有当时啊社会人听较无，啥做师傅啊卡。兄弟人咧整交警，我场内底清白的清气，我无按师傅啊卡，好。讲安尼你就听有啊，师傅啊卡比咱较贤拨。国情啊，哪有迄个跋筊贤拨甲含乱拨，敢毋是靠纪律学？毋是，有的人吼比咱较贤拨，伊会出骹手。咱华语所讲的老千，师傅啊卡就是专门咧出骹手，用技术咧赢你的就对啊。所以这是兄弟辈，这毋是所人，毋是一群人，是专门一个有特别技术的人，或者师傅啊卡。所以一日骹。台湾的应用万项变化多端，解文说你甲轻斗阵扣做伙，甲你互相研究，体会台湾话趣味啦。